联想还是首创的综合性的贸易公司，世界工商股份有限公司已经在今天上午起正式开业。世界公司设置的目的是在响应政府当前积极扩展对外贸易，并且确保我国经济的持续成长。世界工商股份有限公司是由本省企业界的人士王永庆、顾世奇、肖敬根、陈宝莲、陈茂榜和王珏等发起组织的，他们登记的资本额是新台币1亿元，由王永庆担任董事长，总经理由全启瑞担任。